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马赛克电影频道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故事颠覆了传统童话小红帽故事，是讲述那头狼与小红帽之间的恩怨故事。影片一开始是女主美丽姐和她的小相好强哥，他俩从小玩到大，感情是相当好，就差谈婚论嫁了。可强哥跟美丽姐说，你妈嫌我是个砍树的，没前途，给你找好未婚夫了，就是咱们村的富二代。美丽姐说，我才不在乎呢，我就跟着你走。两人计划着私奔，没想到还没想好去哪儿就出事了。这个村子没到月圆之夜就会献身一匹狼，20多年了，村里的人每次都会献上最好的牲畜给他，这样他才不会捣乱。可是今年不同寻常了，这狼人居然杀人了，而且居然是美丽姐的亲姐，这下计划全都乱了，村子里也被搞得人心惶惶的。为了以绝后患，村里的男人决定斩草除根，带上武器啥的就上路了。过程中是很凶险，还牺牲了一个人，是富二代的亲爹，但大家还是斩杀了那匹狼，还砍下了他的头，准备庆祝庆祝。在举办富二代爹地的葬礼的时候，美丽姐发现自己的妈妈也去了，还一脸伤心的样子。美丽姐非常惊讶，就去质问母亲为什么不把姐姐嫁给富二代，为什么你这么难过之类的问题。这时候美丽妈说出了一个惊天大秘密，原来她和富二代爹私通生下了姐姐，说明姐姐和富二代是同父异母的亲兄妹。这你说整的是什么事儿啊？妈妈美好的形象瞬间崩塌了。这一天呢，村子里原先请来杀狼人的神父到了，村民们都高兴地炫耀说，没想到我们自己也解决了吧。可神父却一脸严肃地跟他们说，你们别搞错了，你们杀的可不是狼人，狼人在死之后是会变成人的，而且平时不到月圆之夜他就潜伏在你们人之间，这事儿只有他知道。听到这些话的村民可不信，他们表示，你这个神父就是嫉妒我们比你厉害吧，谁听你的啊。说完还嘚瑟地举办了一场庆功宴，大家都跟喝醉酒一样跳舞。在宴会上，美丽姐的闺蜜看到强哥找了个新女人在跳舞，这可把美丽姐气坏了，前一秒不是还跟我说私奔吗，到底咋回事。美丽姐也不是软柿子，她直接拉走强哥说，我知道你对那个女人没兴趣，给你一次解释的机会。原来强哥被美丽妈当面威胁了，让她离开美丽姐。得知原因的美丽姐一点也不怕，她嫌我妈自己都干出那种事，还想管我，做梦吧。于是有个性的美丽姐直接豁出去了，把自己彻底交给强哥了。两人干柴烈火的就干了不可描述的事。结束之后呢，美丽姐正和自己闺蜜聊天呢，又出事了。这天不仅是满月，天上的月亮还是红色的，于是那匹狼人又出现了。谁让村民不听话太自信呢，这下出事了吧。更令人惊讶的是，那匹狼找到了美丽姐，而且美丽姐居然可以跟他对话。狼人说，你别怕，咱俩认识，还是同类。狼人警告美丽姐，如果不跟他走的话，他就要把这个村子的人全杀了。和狼人对话之后的美丽姐脑子里一直浮现着那双眼睛。这时候强哥来找美丽姐私奔，他看着强哥那双眼睛越看越像狼人，马上拒绝了他的请求。回到家看自己的奶奶眼睛也特别像狼人，怀疑的对象实在太多了，美丽姐很苦恼。这边村子里也闹得人心惶惶，到处怀疑村民是狼人。有个小伙子想学习一下魔星堡的方言呢，就被神父怀疑搞了些黑魔法，就吊起来关笼子了。他姐姐那是很伤心，找到神父求情，还试图把自己贡献给神父，人家神父不稀罕啊。这时候姐姐使出杀手锏了，她举报了美丽姐可以听懂狼人说话，还亲眼看到他俩说话呢，这可比学黑魔法严重多了吧。果然神父一听到就起劲了，马上找上美丽姐质问真假。美丽姐没有否认，神父就想利用美丽姐引诱出狼人，然后借机把他干掉。说干就干，神父把美丽姐绑在树桩上，然后派人埋伏起来，还把美丽姐她爹也给抓出来。就在万事俱备只欠东风的节骨眼上，强哥居然和富二代联手起来了。因为两人都想救美丽姐，男主和男二联手那肯定厉害，他俩把美丽姐周围的建筑都点上了火，想趁乱把她放走。果然大伙儿一看着火了都着急的灭火。这时候富二代给美丽姐开了锁，还带着她跑了，但是找不到强哥了。两人走了没多久就被神父给抓住了。就在这时候狼人出现了，看样子是想救美丽姐啊。果然这狼人把神父那群人轻而易举地揍趴下之后，又怂恿美丽姐跟他一起走，而且如果他不走的话，这个村子的人都别想活了。勇敢的美丽姐站了出来，想要跟他一起走，但是村民都不想看着美丽姐丧命，都拉住他不让他走。狼人这时候爪子好像被烫了一下，看着太阳快升起来也就逃走了，还扬言不会放过美丽姐的。
回到家的美丽姐噩梦不断，她梦到自己的外婆变成了一头狼，惊醒的她意识到出事了，就拿着个小篮子冒着大雪去找外婆了。在路上她遇到了强哥，这不就很奇怪了吗？美丽姐出事的时候强哥莫名失踪了，现在又突然出现在路上，还一直劝美丽姐跟她一起走。被惊吓过度的美丽姐谁也不敢相信了，强哥这些举措又让美丽姐更加怀疑她了，于是被逼急了的美丽姐捅了强哥一刀，就匆匆赶到外婆家了。到了外婆家，帘子拉着光线也很昏暗，突然从帘子后面走出了美丽姐的爸爸，原来狼人是他爸爸。狼人这时候也直接坦白了，他已经把外婆给杀了，因为外婆知道了他的真实身份，而且他长久以来都不受人尊重，本来可以靠着自己狼人的力量发家致富的，但是他想要两个女儿都跟着他走，这个力量是先传给大女儿的。他写了封假信找机会跟大女儿对话，可是发现大女儿听不懂他说什么，他这时候才意识到自己被绿了，因为只有血缘关系的人才能听懂他说话。气急败坏的他把姐姐给杀了，这时候狼人提议，你让我咬一口咱俩就一样了，你看狼人是没有人能抵抗的，咱们妇女到时候就是最强的王者。可美丽姐显然不想利用这种力量为非作歹，她思考了一会儿就假意跟随狼人，借机捅死狼人。看来狼人还是对美丽姐很是信任的，但是他的恶行太多了，总不能跟着你干坏事吧。这时候强哥也一瘸一拐的来找美丽姐了，强哥坦白自己被咬了一口，在下一个月圆之夜他也会变成狼人。但是这时候美丽姐不在乎这些了，心里只有被这个男人深深感动的感情，于是两人顺理成章的在雪地里开始了一场情事，两人还把狼人的尸体扔到了河里，想要毁尸灭迹。下一个镜头就是美丽姐的心理独白，强哥也没有用自己的身份为非作歹，而是默默守护着美丽姐和这个村庄。美丽姐抱着强哥的孩子，含情脉脉地望着森林里的一头狼。故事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这部影片融合了暗黑童话的风格，在传统的童话故事基础上加以想象，构造了一个奇幻与恐怖色彩兼具的新故事。美丽姐的正义勇敢，还有强哥的深情温柔，都值得小伙伴们去观看这部影片。喜欢的小伙伴们不要错过哦。